四位学生用餐，其中两个人面都吃完了，还在铁板上撒胡椒。这还没完，他们走到旁边，又拿了胡椒罐，一搭一唱往玉米浓汤的桶子里狂倒，然后拿汤匙搅拌。还有更离谱的行为。其中一名学生做了低头的动作，疑似在浓汤内吐口水，恶搞完四个人拍拍屁股走人。店家要去盛外带的浓汤，发现颜色怪怪的，决定把整锅玉米浓汤都倒掉。可能疑似吐口水，然后还有加整罐的黑胡椒进去玉米浓汤里面，外带给客人一碗汤这样子。哎，对，要看到颜色不一样。这是高雄男子区一间位在市场内的平价牛排店，自助区的浓汤被国中生恶搞，也被监视器给拍下来，店家气得到警局备案，后来查出是某国中的学生。男同学坦言在汤里面倒了胡椒，主任先到店家致歉，店家也选择原谅。真的无什么啦，因为嘛是为咱家己的囡仔呢。选择原谅同学们，因为这种行为袂使啦。他们知道错了，那从小朋友反映出来的感觉啊，基本上就是一时兴起，并不是有做所谓恶意模仿。也有联络家长，由家长带着去跟店家做最有诚意的致歉。日前，日本知名回转寿司才发现遭少年舔酱油瓶等行为，引发轩然大波。少年被肉搜之后，两个月足不出户，甚至传出他的母亲快打烊时间才敢出门购物。这次两位国中生是一时兴起，在牛排店恶作剧，不是模仿日本少年，但这样的行为就是不应该。TVBS 新闻徐继宏高雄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